今天收到露娜新皮肤体验卡，明天肯定会有很多小伙伴入手了这款皮肤，但是不知道怎么玩。那这期给大家带来露娜的零基础教学。首先，铭文的话，十个狩猎，十个星眼，十个红月，32攻速，既能保证你前期的刷野效率，也能让你在连招中流畅的衔接普攻。特别是新手朋友，就算技能连招不熟练，你也可以利用高攻速普攻去刷大招，至少这样上手露娜不会有连招失误断大的挫败感。出装的话，按照这一套出装顺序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说一下露娜的技能机制，被动技能就是普攻目标三次会触发被动，标记目标还会造成额外伤害，大招命中标记会再次刷新，月下无限连其实就是靠这个被动标记去操作的，这也是露娜主要输出手段。有小伙伴就要问了，团战这么混乱，我怎么知道自己普攻了几下？其实很简单，第一次普攻攻击目标会突进，第二次普攻新皮肤这个手会亮，而第三次普攻会打出标记。其实露娜玩多了就不用记这个普攻了，因为露娜的连招就那么几套，当你形成肌肉记忆以后，每套连招打完普攻都会回到第一次。然后一技能对指定方向挥出月光，对命中的敌人造成法术伤害并且标记，你可以理解为一个可以打出群体标记不断刷大招的技能。强调一点，即使你近距离背对着目标也可以打出伤害和标记。二技能控制技能，把范围内目标吸到身边，造成法术伤害和眩晕，同时获得护盾并减少目标移速，当然二技能吸到目标也会标记。三技能位移技能也是我们主要输出手段，对位移路径上的目标造成法术伤害，命中被标记的目标会立即刷新。重点来了，我们大招其实是有后摇的，如果你连续放两次大招，你会发现中间会卡顿一下。解决这个问题很简单，跟貂蝉二技能取消后摇的方法一样，释放大招时方向键与大招位移方向一致就好。还有个办法就是大招同时接普攻，普攻取消大招后摇，大招取消普攻后摇，这样就不会卡顿了。接下来讲连招，相信明天很多同学拿到新皮肤，进入实战你会发现，你只会一技能接大招入场，二技能接大招出来，伤害刮痧不说，除了大招其他技能都在接地，你只能在旁边干瞪眼给队友加油。那这边教大家两个简单的连招，既可以让你无限刷大，又能让你手中始终有技能持续输出。 A1A3A3 还有 A2A3A3。 刚才说过，我们的被动是普攻三次会打出印记，一二技能也能打出印记，我们就可以把普攻穿插到技能前后使用，这样你用一个技能配合普攻就可以刷两次大招。普攻之后一技能打出印记，再接普攻大招打掉印记，再打出第三次普攻又触发印记，之后大招打掉印记，我们的大招是不是不会断？ A2A3A3 也是同理，把这两个连招学会并结合起来，你也就掌握了月下无限连的基础了。这边再给大家讲几个进阶操作，建议收藏下来，因为新手玩露娜的话，光是上面的基础操作要运用实战就要消化很长一段时间。第一招月下无限连 E3A2A3A3A1A3A3。 慢动作看一下，一技能标记目标，三技能打掉标记，普攻接二技能接普攻，大招打掉标记，普攻第三下打出标记，大招打掉标记，普攻接一技能接普攻，大招打掉标记，普攻第三下打出标记，大招打掉标记。第二招月光剑 A2A3E3A3， 这套连招通常应对近战有爆发的英雄，也可以蹲没有位移的法师或者射手。慢动作看一下，普攻二技能普攻，大招回拉打掉印记，一技能标记目标，大招打掉印记，普攻第三下打出印记，大招打掉印记，脱离战场。第三招存刀月光剑 AA13A3A2A3A3。慢动作看一下，普攻空气两下，一技能标记目标，三技能打掉标记，打出第三次普攻标记，大招打掉标记，普攻二技能普攻，大招打掉标记，普攻打出标记，大招打掉标记，脱离战场。第四招五刀流，利用野怪或者兵线普攻五下，打出野怪标记，三技能进场打出存的第三发普攻，接三技能连招后可加入 A2A3A3A1A3A3。好了，本期的教学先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哦！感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